包拯，这供状之上所言可是真的？回皇上，千真万确。那郭槐所作所为，正与太后有关。臣敢请皇上屏退左右。你们都退下。遵旨。你说，回皇上，当年狸猫换太子一案，太后便是主谋。放肆！你竟敢在朕面前污蔑太后！臣据实禀奏，绝无半句虚假。当年，太后与丽仪贵妃同怀龙种，先皇许诺，生下太子便册立为皇后，为图大位，太后方才出此下策。否则，那郭槐不过是一名太监阉人，又怎敢犯下如此大逆不道、惊天动地之案？那金华宫程昱寇诛，因此状注自尽了。正是。郭槐当堂画押，坦诚罪状，此案已成定案。然而，在这供状之中，并未提及寇诛他舍命救出的婴儿，下落何方啊？回皇上，寇诛将婴儿交给了陈琳陈公公，藏在宫盒之内，夹带出了后宫。然后呢？这难道那婴儿未能逃过此劫？不，婴儿安然无恙，被送进了南清宫八王爷府。什么？那如今婴儿安在？八王爷以皇子之名，将婴儿留在王府之内抚养。且慢，算起来那婴儿与朕同庚，朕只有长兄，并无幼弟，何来以皇子之名留在府中抚养之说？臣斗胆。那浴血重生的婴儿，正是皇上。你说什么？当然，八王妃缇娘娘也同时有孕在身，却不幸早产夭亡，而且未及呈报。八王爷深知此案兹事体大，为掩人耳目，才假称皇上是嫡娘娘所生。朕分明是父王亲自选入宫中，立为太子。包拯，此事非同小可，你不可胡言乱语。臣绝不敢胡言。八王爷如今正在王府之中静候，皇上可宣召王爷进宫，当面询问。如此说来，朕幼年之时在冷宫遇见的那位娘娘，竟然是朕的生母。正是玉成宫丽仪贵妃。她是在冷宫失火之时葬身火窟的。不，是先皇下旨赐死。她已被打入冷宫，为何还要将她赐死？当年，娘娘与皇上巧遇之后，八王爷命陈琳
将皇上身世告知娘娘。自此，娘娘夜夜焚香，为皇上祈福。谁知却被郭槐得知，而刘太后更借此向先皇诬告。诬告什么？诬告李贵妃以邪术诅咒先皇，先皇大为震怒，于是下旨赐死。你是说，他是因太后而死？皇上，刘娘娘是为了斩草除根，永绝后患。然而，吉人自有天相，李娘娘必死，而却未死。此话怎讲？臣领奉旨赐死，不忍执行。太监于忠舍命泉中，自请替死。人工总管秦凤自焚灭迹，瞒过郭槐，娘娘方得死里逃生，远离京城。他如今人在何处？皇上可还记得包拯那位失散多年的远房表亲？你是说，朕在仁寿宫遇见的那位老夫人？皇上，那位双目失明的老夫人，正是当年的李贵妃，皇上的生身之母。那失明双目，就是因为思念皇上，终日以泪洗面，而活活哭下。如今，皇上对当年狸猫换太子一案的前因后果均已明了。臣请皇上下旨，追究刘娘娘之罪，迎李娘娘进宫。包拯，你……李娘娘如今正在府衙之中翘首等候包拯回禀。你让朕再想一想。皇上可是不信包拯之言？朕不是不信，只是太后对朕有20年的养育之情。皇上此言差矣。刘娘娘虽对皇上有多年养育之情，李娘娘却对皇上有10夜怀胎之恩。包拯，郭槐所犯罪行，你尽可依法惩处。我皇家之事，你就不要再插手管了。皇上念养母之恩情，而置生母于不顾，传之天下，岂不让黎民百姓斥为不孝？包拯天威人臣，又岂能不闻不问？住口！包拯，你不过是小小的开封府尹，是谁给你如此大的权限？朕不让你管，你就不准再管。来人呐！在。将包拯轰出宫去。遵旨。皇上将你赶出宫来，包拯惭愧，未能劝谏皇上，立即迎李娘娘进宫。不，这怨不得包大人，不过也怪不得皇上。王爷，乍闻身世之谜，任何人都无法承受。给皇上一点时间，他会想明白的。倘若皇上所想，不如王爷预期，又当如何？届时，本王自会出面。如今却难在如何面对李娘娘了。
谁也无法面对。只有包大人委屈担待了。大人已将全案禀奏皇上了。郭槐可由本府依法处断。那太后和李娘娘呢？詹护卫，在。如今郭槐已被关押，娘娘的安全也已无虞，就让白玉堂先回献空岛。他毕竟是个江湖人，不让他知道此案的内情比较好些。大人要他戴罪立功，为何不带他进宫面圣？暂且不要，待此案所引起的余波平静之后再议。是。大人，皇上对此案可是另有看法？公孙先生果然心思缜密，本府就知，绝对瞒你不过。皇上的确对是否追究太后之罪，是否立刻引李娘娘进宫，尚有所犹疑。皇上怎可如此？既然已知娘娘身份，就该立刻接她进宫，善尽人子之道。无论任何原因拖延，就是不孝。皇上难道不明白这个道理吗？或许对皇上而言，生育养育同等重要，而难以取舍。既是皇家恩怨，外人也就难以智慧。公孙先生，请恕展昭不能苟同。人子孝亲，天经地义。无论是皇上，或是平民百姓，岂能有所不同？倘若身为皇上便能不遵孝道，又将如何教化万民？展护卫言之有理，本府定会向皇上据理力谏。然而，此刻却必须向娘娘回禀，倒让本府颇觉无奈。可怜李娘娘，方为双目复明而喜，如今却要……什么？娘娘双目复明了？宝琴的形象面貌，与哀家心中想象的很是接近。臣恭喜娘娘重见光明。哀家的喜事不只是这一桩，能够重见光明固然可喜，能够亲眼看到朝思暮想的皇儿，那才是真正天大的喜事。宝琴，臣在。哀家何时能够见到皇儿？夜色已深，皇上出宫恐怕多有不便。那好，既然皇上不便出宫，那你带哀家进宫如何？娘娘还是等到天明之后。宝琴，你素称刚直耿介，不善言谎，哀家要你照实说，可是皇上不肯认我。
不，皇上绝无此意，娘娘万勿误会。既然皇上肯认我，依人之常情，他就该立刻前来见我，为何还要拖延？这娘娘，皇上从来没对自己的身世怀疑过，如今突然发现真相竟是如此，必定会矛盾不安，所以……好了，公孙先生，你不必安慰哀家，哀家心中明白。哀家已经累了，你们都回去歇着吧。我以后真的要当皇帝吗？可不可以不要做皇帝啊？不可以。不过你可以选择做个好皇帝呀。怎么才能做个好皇帝呢？要仁慈，要孝顺。仁孝这2个字如果做到了，就会是个好皇帝。我是个好皇帝吗？如果真有那么一天，皇上会如何？如果真有那么一天，儿臣必定会痛苦万分，左右为难，生育养育实在难分轻重。不，儿臣不会让这样的事情发生的。大人，白玉堂回去了。属下要他回献空岛等候通知。娘娘可曾安歇？没有，娘娘枯坐房中，不言不动。难为她了。大人，展昭有一言，不吐不快。你说。娘娘历经千辛万苦，忍受无比煎熬，如今总算可以平反，皇上却多有顾忌。展昭想尽娘娘心中之苦，已忍无可忍。展护卫，公孙先生，本府要听展护卫说下去。展护卫若是不忍，又当如何？倘若展昭人在江湖，必定立刻闯入进宫，将皇上带来府衙，要他当面向娘娘谢罪。然而展护卫如今却不在江湖。请恕展昭之言，倘若皇上如此不通人情，不分黑白，展昭这御前4品带刀护卫不做也罢。展护卫千万不可！展护卫，说得好，大人。展昭果然不愧为展昭，毕竟不同于一般。慢说展护卫心生不平，便是本府也绝不做事。明日一早，本府就进宫面圣。倘若皇上不肯听谏，这开封府服营之职，本府也绝不眷恋。大人，本府虽不若展护卫可以重返江湖，但若回到泸州老家，耕读一生，
又有何不可？大人，兹事体大，还请大人三思。公孙先生，我辈读书之人，入世所为何来？若不能分清黑白，据理力争，又如何整生民于水火，解百姓于道玄？今日不能为娘娘平反，明日又如何为百姓洗冤？与其贪高官厚禄，而唯唯诺诺，尸位素餐，不宁求公理正义，而轰轰烈烈侵蚀流民。大人的教诲，学生终生不忘。倘若朝中文武皆如包大人一般，又何愁朝纲不正，宋室不兴呢？然而，在本府入宫之前，还有一事要办。公孙先生，大人，传本府令谕，明日一早就将那郭槐自大牢之中提押出来，本府要升堂宣判。大人不等刘太后到案再判吗？不能等。倘若皇上不追究太后之罪，本府也绝不让那郭槐逍遥法外。堂下听判。郭槐，你身为内侍，就该安分守己，你却为了迎合主上，挑起后宫争斗，勾结产婆尤氏，犯下滔天大罪，逼死程昱后主，企图掩饰罪行。本府以大宋律例判你扎刀之刑。来人呐！在。糊涂的伺候。是。洒家是后宫总管，你不臣下我。本府奉旨将你依法惩处，怎会无权？开！回皇上，郭槐罪不可赦，臣是依法而行。你是生怕朕不再追究太后之罪，会连郭槐也获免刑，才速审速决，将他正法？皇上明鉴。朕说过，只要你不管太后之事，郭槐任你处置。启奏皇上，臣不能不管。你当真不肯撒手，非要管我赵家私务？你可知道昨夜朕在生育之恩与养育之情之间的矛盾挣扎是彻夜难眠？难道你非要逼朕不可吗？皇上，李某换太子一案，绝不仅是赵家私务，而涉及皇室道统、大宋国族。废刘太后而迎李娘娘，也绝不仅是皇上私情，而关乎人心教化、社会伦常。皇上自诩以仁孝治国，若是己身不正，又将何以正人？
刀人纵有天胆，也不敢逼迫皇上。然而，如今刘太后已是罪证确凿，皇上若是不下旨将她治罪，恐将难渡天下悠悠之考。包拯，难道你就不怕朕革了你的官职？皇上莫说要臣的顶上无上，便是要臣的项上人头，臣也绝不能让皇上背负着不孝的千古骂名。包拯，你……过怀全招供了。除此之外，朕也已知道，那位双目失明的老夫人，就是当年冷宫的李贵妃，也就是朕的生母。30年的梦魇，毕竟还是应验了。你为何要这么做？他先生了太子，先皇就立她为皇后，或许是为了争夺皇后之位，或许只是出于妒忌。她是你在宫中唯一情同姐妹、互相扶持之人，你为何要妒忌于她？勾心斗角、争权夺利，在后宫不足为奇，眼里看的是这些，学的也是这些。你是皇帝，永远也无法明白权势有多重要。朕的确不明白，可是朕却明白做人之理。若不能诚心诚意与人交往，若终日必须尔虞我诈，纵有权势，又有何用呢？就因你当初一念之贪，夺去了多少条性命？20年来，朕一直把你视为身生之母，如今你却让朕陷入天人交战的两难之境。你要朕如何抉择？你又将如何自处？早知今日，何必当初呢？皇上既然到此将一切说明，想必已有所决定了吧？儿臣叩谢母后20年的养育之恩。朕会亲往开封府，迎接朕的生身之母入宫。皇上，父王，皇上，如今身世已然大白，本王不再是你的父王，而是你的皇叔了。奴婢叩见皇上。亚父请起。
奴婢唯恐皇上不满包大人言辞顶撞而降罪，故而自作主张将王爷请来，还请皇上恕罪。包拯直言敢谏，朕并没有怪罪于他。皇上如今作何打算啊？朕一命包拯将太后官服带回府衙，朕稍后便去接驾。皇上圣明啊！父王，皇叔，你可知道，朕此刻的心情是五味杂陈，百感交集。本王明白，皇上心中之苦，无人能够体会。然而，皇上，你必须要坚强啊！皇上，皇上，太后，太后，太后怎么样了？你快说呀！太后的血量自尽了。娘娘，圣驾已在厅中等候，还请娘娘尽快更衣呀。陈公公，一定要哀家更衣吗？奴婢不敢。可是皇上来接娘娘进宫，娘娘换上太后服饰，才合后宫礼仪呀。战护卫，展昭在。你说哀家该不该换？娘娘心中虽对皇上不满，但如今既已拨云见日，娘娘思念多年，终于如愿以偿。展昭以为，是否更衣换装并不重要，娘娘去见皇上，却是势在必行。朕言知此时才来，太后必定心生不悦，还望皇叔包请替朕多美言几句。母子连心，皇上也无需太过担心了。包请。皇上，秦恕包拯不敢过问皇家事务。你，包大人，连皇上所言都能够让你记仇的话，这可不是为人臣子之道了。包拯不敢，只是臣敢请皇上预做准备。娘娘不悦之心，恐非三言两语便能释怀。迟来迎接母后，乃是朕咎由自取。太后若是降罪责罚，朕也无话可说。太后娘娘到。
陈琳，先扶娘娘坐下，有什么话慢慢说。是。皇嫂，你双目不是已然复明了，为何闭目不张啊？皇上，娘娘不肯更衣换装，奴婢实在没有办法呀。皇嫂，你有何不满，尽管直说，别让皇上尴尬，也免得让大家为难呐。八贤王，并非老身有意刁难。既然皇上不肯认我，我又何必看他？母后，且慢。如今已是我不认你了。在母子未相认之前，老身不以皇家自居，你也休要以母后相称。皇叔，皇嫂，皇上若是不肯认你，又怎会亲临开封府来接驾呢？您就看在本王的薄面上，原谅于他。毕竟他是一国之君，当今的皇上啊。八贤王，恕老身直言，皇上又如何？皇上难道不是父母所生？我为他饱尝10月怀胎之苦，为他受尽牵肠挂肚之痛，为他遭人陷害，打入冷宫，为他先皇下旨，白绫赐死，为他流落街头，忍辱偷生，为他流干了眼泪，哭瞎了双眼。而他明知道我是他的亲生母亲，明知道我在府衙殷切期盼，他却不飞奔而来母子团圆，反而在那犹豫不决，左右为难。此情此景，怎么不叫人痛心疾首？老身又怎么能够原谅他呢？儿臣该死，让母后饱受折磨，儿臣罪该万死。儿臣即便不能得到母后的宽恕，也请母后睁开眼睛，看看儿臣，看看儿臣和20年前在冷宫相遇时有何不同，看看儿臣与先皇有几分神似。母后，不能就这么简单。倘若就这么轻易地饶恕你，普天之下为人父母者，又怎么敢生儿育女？这人伦二字，
岂非荡然无存？皇嫂，你要如何才肯认他？要如何责罚他？你才肯原谅他？儿臣愿意接受母后任何惩罚。在母子相认之前，老身只是一介平民。包大人，包拯在。倘若民间百姓犯了不孝之罪，该是如何惩罚？娘娘，无论如何惩罚，若要想老身认他，除非包大人先依法办他个不孝之罪。宝琴不得推脱，朕命你立即升堂，将这一不孝之罪究办，不得有误。臣遵旨。这的确是本府自入仕以来，从来没有遇见过的难题，也是自古以来从未出现过的情景。大人真的无法推辞吗？无法推辞。如今这控子不孝之案，本府已是奉旨升堂，不能不办。太后是原告，皇上是被告。大人这主审官，的确是前无古人，后无来者。展护卫似乎不以为怪，想必有所看法。属下不如大人有多年办案经验，也不如公孙先生熟知律法行文。然而却知太后娘娘心中所想。哦，本府愿闻其详。娘娘与天下为人母者并无不同，口中要办皇上不孝之罪，心中却必定舍不得。学生明白了，大人何不由此处着手？只要对皇上略有薄惩，那太后也就不会予以追究了。本府已有因应之策。王朝马汉，在。传令升堂。是。开封府福营包拯叩见皇上。平身。谢皇上。叩见娘娘、王爷。包大人请起。谢娘娘。来人呐！在。升堂。是。奉皇上圣谕，审皇上不孝之罪。虽然由古至今，自有行制以来，从未听闻以臣审君之说。然而，王子犯法与庶民同罪，律法之前无贵贱之分。本府
便以大宋律例论罪判刑。公孙先生，学生在。若依本案实情，该当何罪？该判何刑？回大人，弃亲不养，知亲不问，遇亲不认，事亲不孝，一律可判拘禁、苦役、罚银、杖击之刑。然而，不知者不罪，无心者轻判。本府横情度理，依法判处杖刑20。包大人，包大人，自古岂有臣打君之理？本府也知，绝无以臣打君之理。然而，本府乃是奉旨而行。包大人，皇上，无妨，包卿，你就依法行刑吧。臣遵旨。来人呐！在。为皇上宽衣脱袍。是。不得无礼。斩护卫，属下在。待本府行刑。遵命。自古以来，臣不打君，本府奉旨，不得不打。王朝、马汉、灯笼、赵虎，在。将龙袍押上堂来。是。如今，本府杖打龙袍，如同打君。行。若非包卿机智，恐怕朕要出尝这杖刑的滋味了。臣万万不敢。皇上，白玉堂入宫盗佩，只是一时冲动。如今他已经将功补过，还请皇上特赦免罚。那是当然，太后与亚父受他保护，足以将功成罪。谢皇上。如今幸得母后相认，其实真正该赎罪，应该是朕。回宫之后，朕立刻下诏罪己，让天下臣民百姓以朕为戒，恪守孝道。好，皇上能以仁孝治国，是乃朝廷之幸，万民之福啊！还有那寇珠、秦凤和于中，朕要为他们建碑立祠，以彰忠义之风。皇上圣明。
朱笔一勾就是一条人命。小小一管竹笔，如今却重逾千斤，怎不叫人喟叹呢？大人，秋决乃是朝廷规制，地方上呈报死囚名单，由大人勾决也是行之有年。纵使大人心怀不忍，也只能依法行事。可是人命关天呐！死囚罪证皆是并案呈报，学生也曾反复查看，的确符合死罪刑责，并无冤案。话虽如此，仍需再三查证，不容有半点疏失。在乎职守事小，而草菅人命事大，实在不可不慎。是，大人教训的是。就拿孙强一案来说吧，想必公孙先生记得此案。学生记得。大人说的是商州马军士兵孙强犯下抢夺民财一案。依法而论，军人抢夺乃是唯一死罪。况且人证物证俱全，孙强也当堂画押认罪，并无冤屈才是。表面看来确实如此，然而公孙先生可还记得商州马军指挥是何人？是沈让。当年他在全军马术竞技中夺魁，还是大人向皇上保举，才派任官职的。不错，沈让以武举进士及第，在马军司等候分派补官多年。本府不忍见如此将才埋没，于是利用他夺魁之际，向皇上力保，派任边关守将。而他在5、6年之间，立下战功无数，升任商州马军指挥，也算是不负大人提携之恩了。不仅如此，他一向治军甚严，又怎会容许部属犯下抢夺民财之罪？大人，龙生9子，尚且各自不同，更何况商州马军所辖士兵不下数千，难免会有少数害群之马。沈让治军再严，恐怕也无法面面俱到。此案虽然证据确凿，然而未见犯案动机，原因又何在？或许他只是见财起意，动了贪念。不，被抢的财物价值不高，又何必冒死犯案？这其中的内情绝不单纯。大人说的是，大人可要前往商州去查探？此案虽小，却人命关天。本府明日就出京，亲自前去查个明白。学生立刻安排。大人，可要通知展护卫？也好，让他前往商州会合。是。别我
商州知州李全参见包大人。李大人免礼。谢包大人。本府循例前来商州查访民情，李大人就无需多加招呼，尽管公忙去吧。不，商州隶属开封府管辖，包大人是下官的直属上司，下官岂敢怠慢呢？如有涉及地方官府之事，本府自会知会李大人，不必因本府前来而影响州衙公事，否则岂非造成地方困扰？那就非本府之本意了。是，不过这驿馆设备简陋，还请包大人移驾州衙，住得安实些。驿馆之设本为了便于往来官员暂住，何来简陋之说？莫非州衙之中要比驿馆奢华许多不成？不是，下官只是想能就近向包大人请益，没有别的意思。下官已备下酒宴，晚间为包大人接风洗尘，请包大人务必赏脸。驿馆之中自有餐饮，就不必麻烦了。那怎么行啊？驿馆之中的餐饮都是些粗食啊。粗食又如何？他人吃得，难道本府就吃不得？当然，包大人廉洁简朴，世人皆知。下官只是想略表心意，同时还邀请了几位地方士绅作陪，也好让他们能够瞻仰包大人的风采呀。李大人，本府向来不做无谓应酬。李大人，大人车马劳顿，需要休息，李大人还是公忙去吧。是，不敢打扰包大人，下官告退。地方官吏竟有如此陋习。大人无需介怀，有时地方官吏也是情非得已，尤其一些所谓的京畿大员，到了地方难免会有些虚索，他们也不得不加以应付。上行下效，奢靡成风。倘若官场之中尽皆如此，岂不令人忧心呢？大人因何不向李全提及孙强一案呢？不急，待张龙赵虎打探出孙强的行事为人、身家背景之后，再提不迟。是。想知道你是干什么的？在下只是凑巧路过。哎，你这个人怎么这个样子呢？难道你的身份就这么神秘吗？玉珠，算了，他不想说，你何必勉强他呢？是，小姐。为什么驾着我家小姐的马车？喂，我们在这里。见过小姐。他们是来接你的？是。那就没有在下的事。谢谢你救了我们。路见不平，拔刀相助，理所当然。告辞。我叫小蝶。
请问公子怎么称呼？萍水相逢，又何须互通姓名呢？保重。保重。大人，属下来迟，还请大人恕罪。不，本府临时起意，仓促成行前来商州，倒是打扰了展护卫在陷空岛做客了。陷空岛无属皆是江湖豪杰热情邀约，展昭只怕耽误了大人的公事。倒也无妨，商州乃是开封府辖地，本府例行查访本无大事。只是一名秋决人犯孙强所犯之案尚有些疑点，有待厘清。可有属下效力之处？张龙、赵虎已去坊间打探消息，回报之后，再请大人做定夺。启禀大人，你二人查探的如何？商州的百姓对孙强被判死刑都不忍心。这却为何？因为孙强是人人皆知的一位孝子。他的孝子之名是由何而来？回大人，孙强尚未娶妻，家中只有一位年迈的老母与其相依为命，每月所领的军中饷俸全都孝敬老母，而他自己的生活却十分的简朴。那他怎会犯下抢夺民财之罪？回大人，那就没人知道了。自古以来，忠臣出于孝子之门。那孙强既是孝子，又怎会做出违法之事？这其中必有隐情。大人可要传礼权前来问话？不，暂且不动声色。明日一早，本府直趋州衙直问于他。展护卫在，你无需前往州衙。明日，你率张龙、赵虎前去探望孙强寡母，待本府稍加抚慰。同时，探探知州李全政绩如何，商州军民之间相处如何，有无特殊事例？是。小姐已经回府了。回来了就好。不过，小姐在路上遇到了强盗。什么？将军放心，小姐安然无恙。这丫头就是不听话。哥，你就别生气了嘛。我说要派一队官兵陪着你，你就是不肯。现在果然出事了，你说我能不生气吗？我去庙里上香，还要劳师动众的，总是不好吗？你还敢说？
要不是有人拔刀相助，你早就被那伙强盗掳走了。那时候，你要我怎么办？那个救你的人是谁？住在什么地方？我要去好好谢谢他。他没有留下姓名。他是你的救命恩人，你怎么能不问清楚呢？小姐问过了，可是那个人就是不肯说，而且态度傲慢极了。要不是他救了小姐呀，我一定会狠狠骂他几句。玉珠又胡说。这回是你运气好，以后一定要听话，知道吗？是，沈将军。这里是商州，如果连你都出了事，我这商州马军指挥岂不是丢人丢大了吗？哥，原来我的安全还没有你的面子重要啊！胡说，我们兄妹啊，在这世上再没有别的亲人了，你当然是最重要的了。我当然知道，我是故意逗你的。哼，你这丫头！展护卫，展护卫，公孙先生，大人交代，明日带点安家费给孙强寡母，我已交给赵护，展护卫莫要忘了此事。我知道。展护卫可是心中有事啊？我没事。公孙先生，早点休息吧。这不是要把人给急死吗？你在说什么呢？我呀，在说一个让人又气又想的人呀。谁呀？你在说谁呀？小姐，你在想谁呀？臭丫头，你再胡说！哎，我可没有胡说。小姐呀，一定是在想那位路见不平、拔刀相助的救命恩人。谁说的？哎，萍水相逢，非金非故，人家救了我们，想想该怎样报答人家，并没有错呀。
怕是没有错，可是恐怕永远也不可能再见面了。那可不一定，小姐呀，可以再去庙里求求菩萨。心诚则灵嘛，菩萨一定会保佑小姐再和他见面的。我可不指望菩萨，我去庙里只求个心安。要不可以换个地方？换个地方？什么地方啊？让有情人终成眷属的月老祠。臭丫头，看我不打你！哎，不说不说。包大人，你是要重审孙强一案？不错。可是孙强已经认罪了呀。然而本府却认为其中另有蹊跷。那包大人是要下官重审？当然，此案发生在商州，你身为商州知州，职责所在，当然由你来审。然而，本府却要随堂听审。啊，这怎么？难道本府就听不得？不，下官不敢。这只是一桩小案，怎敢惊动包大人亲临公堂呢？住口！人命关天，怎可说是小案？难道在你李大人的眼中，那孙强一条性命就如此不值一顾？不，下官不是这个意思。下官是说，李大人，既然没有草菅人命之心，何不就以大人之命重审此案？是，那是当然。不知包大人要何时重审？那孙强可是关押在州衙大牢之中。正是。那就即刻升堂。本府倒要看看你这商州知州是如何审案，如何判刑。是，下官遵命。